大家好，如果家里有大庭院的话呢，建议栽种这样一些落地生根，它呢开花比宫当长寿花还要漂亮，花期更加长，只要给它喂点肥，它就能够很好的开花了，而且呢生长的比较的高的，观赏价值也大大的比宫当长寿花好看很多的。所以呢，花友们呢，如果家里有大庭院的话呢，就是栽种一些落地生根就可以了。现在呢是它的开花旺盛期了，就是在春天栽种的时候啊，或者是夏天栽种，其他的一些季节呢也是可以栽种的。只要温度不要低于五度的话呢，就可以栽种啊。而且呢，它生长的速度是比较快的，所以呢，花朵观赏价值也是特别的高的。好了，今天就跟大家简单的分享到这里了，好，下期再见。